Good morning。 Morning。哇，香港 baby 怎么每次这样早起来还准备早餐？因为我不想给你看到我抽素颜的样子嘛，而且每次早上起来我的鼻子就会一直敏感，一直打哈欠打不停，那我怕等下吵到你睡觉，所以我就特地早起来准备早餐给你啦。而且现在我是习惯早醒了。啥的妹 baby， 你应该早点跟我讲吗？你等我一下，我东西要给你。哇，什么来的这个？ baby， 其实我每一天都看到你特别是alarm早醒。你早醒就是因为你怕哈啾吵醒我，所以你才早醒啊。哎呦，还是被你发现了。其实我是不想的，可是我控制不了。从小开始，我的鼻子就一直敏感，一直打哈欠，这样都不会好。不用紧，所以我就是买这款 Oral Spray 给你，它不是普通 Oral Spray， 它是可以治疗鼻子敏感的。如果你要解决鼻子敏感问题的话呢，你需要早午晚喷3下就可以了。而且它很小个哦，你出门很方便，一不舒服就可以喷了。因为这款 Oral Spray 它是以口腔黏膜的方式吸收哦，超级快速。但是你记得你喷了，你先不要吃东西先哦。它味道很特别，天然的味道的。对呀、因为它里面有原花青素，是来自4种浆果组成的，阿萨伊姜、蔓越莓、山桑枝、鱼竿子，还有9种植草的成分，全部都是天然的，所以可以保护你的呼吸道，修复受损的细胞，特别适合鼻子敏感、扁桃体、咳嗽、喉咙痛、生痰、口臭还有哮喘的人。真的很好哎，而且口腔跟鼻子都可以喷，不像之前我找的那种只能单喷单一部位而已。对呀、所以我要买来一套给你的父母，疫情又开始严重了，买给他们防身，保护好他们呼吸道。爱你的人不只是爱你的优点，而是知道你的缺点，但是依然爱你。